以发现说，其实它里面有一些分析，细项的分析，就是说它跟廖先祥的喜好度其实是不相上下的，哦，但是民调会重衰成这个样子哦。我请教波基，就是赖品妤他真的是破口吗？因为这个民党感觉起来担心有理，在第一时间速速先让他爸爸赖静玲请辞云豹哦，然后接着一连串，包括其实听说啦，之前他也让他也。下了封口令，就是说他可能在出席一些活动的时候，可能选择性的发言，那是直到昨天是事件发生之后的大概十天吧，他才出面接受媒体访问，但是他一访问的时候呢，又炮口对准了柯文哲。好，不过回过头来我要讲的就是说，其实赖品妤看起来会真的成为民进党的破口吗？尤其刚刚巧心分析说，搞不好会有外溢效应的。如果只有这一区的话，我认为这个外溢效益有限了。为什么？云豹结束了，你就因为走人了嘛，是不是？请问请辞了嘛？徐小新还有继续报云豹的什么事情吗？刚刚他在这边，他也没有继续报啊。所以就是说，这个赖品妤他确实变成一个破口，可是呢，他民进党很懂得什么叫止血。从过去发生的每一个案子哦，他们到一个程度啊，知道你有问题，撤。何伯文的论文没有人在讨论了。他们都知道今天这个东西啊，冷处理。那在野党如果不继续打，比如说蛋的问题，如果不是林北好友把那个这个四个月的鸡蛋保存先打出来，这个议题有办法继续打吗？对不对？所以关键是什么？关键就是要抓到重要的点，然后再继续追打。好，那我当然认为光电是为后续可能应该还有一些料，对，但是不见得是赖品妤啊，可能别的选区也会中啊。是，可是像以赖品妤来讲，我觉得这个选区反而出现了一个很奇特的现象，叫做小鸡扛母鸡。什么意思哦？就是说在这个选区哦，赖清德的支持度比赖品妤还低耶。他们 T 台有做一个这个交叉分析，赖品妤跟廖先祥一对一是31-47嘛。就赖品妤是31，对。可是赖清德的支持度是29，在这个选区，赖清德的支持度比赖品妤还低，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对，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哦。然后呢？那有谁拖累谁的问题吗？我认为其实这个基本上两个人差距不大了，但是基本上就是赖清德在这个选区并没有占便宜，然后呢，这个选区哦，民进党的支持者有28%哦，赖清德只有拿到29%哦。这代表什么？几乎中间选民都不支持他，对，非绿的几乎都不支持他嘛。好，这个是一个这个小选区的现象。可是呢，这个选区侯友宜只落后赖清德5%，侯友宜是24%，赖清德29%，柯文哲16%，郭台铭11%，他没有做3%，他就直接就4%的。可是呢，这个角度是代表什么？非绿阵营在这个选区。遥遥领先呐、遥遥领先呐、是绿营的将近3倍，所以廖先祥他拿了47，比柯文哲加侯友宜还高、所以这只小鸡是可以扛得起母鸡的，几乎等于柯文哲加侯友宜加郭台铭，也就是说，所谓的非绿阵营干掉绿营，就是这个选区的一个示范区了。上一次。高嘉瑜那边是示范泛绿分裂必输，那是有分裂的状况哦，而这一边是叫做非绿团结必赢，所以这当然这个是前提是在北部都会区啦，是，尤其他这个选区哦，因为他的抽样哦，汐止占了2%，但因为他这个选区人口主要就是在汐止这个部分，所以这个汐止传统其实是蓝大于绿啊，那过去上一次总统选举这边蔡英文是拿过半的选票。这一次赖清德，我觉得比赖品妤31%更惨的是赖清德不到30%，所以这个民调里面提供了一个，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是，我觉得廖先祥还蛮猛的啦，他没有因为现在在野阵营的乱而崩盘，当然这个可能跟他们，你要知道，廖先祥，如果你今天到离开新北，离开汐止哦，你到台北市问说，你知道廖先祥谁？不知道。他可能是他知道这个别的姓廖的，他不知道廖先祥。然后呢？可是，在汐止，他能够拿到近半的支持度。我觉得他就是组织战可能很扎实啦。第一个组织战扎实。可是，这份民调我来确认一下，他也是所谓的市话嘛，他应该是市话的民调。
哦，他没有特别去讲，但是应该就是市话的民调、嗯，所以他可能这个抽样的模式可能会比较传统一点。但是我必须要讲哦，就是说廖先祥他们在家族在地方一定有他的实力，而这种实力加上了赖品妤在空战得不到便宜，四十岁以下赖品妤全面落后啊。对啊，赖品妤过去引以为傲就是他年轻人的支持度。对，好，当你得罪年轻人，这就是现在民进党危机嘛。很多民进党立委的选区的危机都是怕这个。嗯，可是现在，如果其实我一直都说，如果小鸡扛得起母鸡，母鸡才能团结，是小鸡要推着母鸡去团结，说，你们真的在这边打来打去，我们的选情会被你们搞糟。本来这个棋是很好的哦，我觉得像廖信他们就应该主动跳出来，你们这些大人们要赶快整合，不要把我们拖垮。这是告诉他，你看，包括像目前 TPPS 只有做过两区的立委民调，国民党都赢啊，而且这两区都是民进党现任，是，而且还是隔壁哦，对，港湖跟汐止，所以我说，你光找这两区现任的民进党现在都是遥遥落后的状况下，理论上明年国会民进党要过半难度很高，可是关键就在于现在小鸡扛母鸡，会不会最后变母鸡害死？这个就是后续要看的，还要观察。不要说这个廖先生稳了，我通常稳了就稳输了啦。所以还是我讲，还是不要掉以轻，因为现在才还有大概将近四个月的时间，所以还要再继续观察。好，刚刚这个老师波基切入了一个角度，就是从这边看出名数字上看出了一个端倪，小鸡扛母鸡，这是一个点。那么另外一个，那这一区对赖品妤来讲，他是怎么样？他这样连环自爆之下，他真的救不回来了，是不是？那也还好，我是觉得说。目前刚才杨明也提到，就是说好像没有人去注意到云豹嘛，那到底这个鸡蛋这个到底是怎么爆出来的？那你知道通常当然是我们在野的明代是很认真啊，但是有时候是我们不知道，那有两种情况嘛，第一种就是牺牲打了，好，牺牲打，那你的重要的关头，如果那个是不好止血的时候，那赶快丢一个有一个东西，然后托梦给在野党嘛，好，那接着第二个有可能是他们内部斗争了，对，好，就是燕系跟赖这边还是没有决定到最后决战的关头啦，所以再这样出来哈，我想这是大概是第一个是这个样。不，我认为赖清德目前为止的老神在在，因为在野党这个部分好像树欲静又风不止嘛，对不对啊？好像又要整合又不整合，那当然这个还是值得观察啦哈。OK， 好，那赖神好像又冲到四，但是有时候又往下的，不是那么稳定啦。不过我还是认为说，只要他不跟小英翻脸，那抗中保台，然后百工百业的话，他应该低空飞过是没有问题。只不过说不要低估啦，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是单立选区嘛。好，那没有错，执政党是选总统有优势，但是呢，这个在野党它是在诸侯是有优势的，九合一是有优势的嘛，好，这是第一个啦，好，就是陆战的部分啦，好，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知道总统选举是相对多数，不是绝对多数，然后呢，我们的立委选举也是单一选区相对多数，他们对于民意的变动是相当的敏感。那也就是说，你这一次是到底用 OK 棒，那下次要用什么？要不要缝几针？那你知道这来回几次以后，真的吗？那我觉得赖品妤就是给年轻人印象是很不好，就是说。够狼晚啊，对，你知道就是说他什么绿草新贵，那我们年轻人本来是没有蓝绿的，对不对？那你凭什么嘛？那其实他民进党就是说，反正我随便找一个人选都选得上，好，然后呢我再找来的一定是说我们自己党的人或派系的人或者自己的小孩，到你知道包括我们看吴益农到现在就是这样，那这种相当程度是相当傲慢，是你知道没有把我们看在眼里，那我们这种年龄呢反正也无所谓，但年轻人也就是说过去两三年那几下干扣跌对不对，那为什么你们已经可以世袭了？OK， 而且那是你知道赖品妤，我的理解没有错，太阳花的时候就四处混啊，我坦白讲就是这样，他就那边混、被他混，人家也选上啦，对不对？我跟你讲好吗，他们有没有权贵？有好吗？有一些家伙他们在妈妈的肚子里面就是我在过的，他爸爸妈妈去美国度过那个度月，米在肚子里面就是我在的，他不是权贵，什么叫权贵？
好吧，那怎么可以呢？台湾的还有很多不公平的那些东西，你们说要改革等等都没有，那已经在世代交替呢，你何德何能？我跟你讲，一定很多年轻人恨死了。那你说这种的民心思变，也许在野党这边还在瞧，我们不知道。坦白讲，这个不是那么好瞧的啦。但是你知道这一股这个哈年轻人这个愤怒，我想这是说一定会影响到。那个时候是你到一夜之间猪羊变色的啦。好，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